老旧高达尚能犯否？暴风高达和闪电暴风高达设定解析。沉寂了数年的老兵再次登场，机动战士高达 Seed Freedom 设定解说。机体型号 GATX-103，暴风高达是地球联合三大理事国之一，大西洋联邦与奥布在第一次 Plant 和地球联合的战争期间开发的一款新型机动战士。该型机动战士源自地球联合所发起的 G 计划，所制定的研发目标就是通过研制5款不同作战用途的新型机动战士，全面提升地球联合军的作战能力，去扭转当前战场形势。而这5款 G 系列机动战士当中的暴风高达，在定位上就是使用远程火力为友军提供支援的作战平台。虽然内部的结构跟决斗高达一样，使用的也是通用型 X100 骨架，但暴风高达属于是针对远程打击能力进行改进的特化机型，所以与决斗高达存在着诸多差异的地方。而这其中比较突出的地方，那就是暴风高达的头部，其内部空间的各种电子设备和传感器强化了用于辅助远程打击的能力。为此，在暴风高达额头位置设置了大型微型天线，以便提升探测精度，有力搜索目标，进行精确打击。同时，在头部后侧也增加了新的传感器，以便提升探测范围，来避免背后的视野存在盲区。其他的还有给额头位置的摄像机增加了防护罩，防止易损部件在航行途中发生磕碰影响使用。而近距离防御用的豪猪阵近防火神炮则没有在暴风高达的头部上安装，所以暴风高达不具备有在近距离范围内防御来袭导弹的能力。所配备的武器方面，暴风高达配备了一把94毫米口径的高能收束火线步枪，这把武器射击的精度很高，可拿来在中远的距离对目标发起精确射击，所输出的威力不仅可以击破机动战士，像舰艇之类的大型目标也能造成重大损伤。而除了这把武器之外，暴风高达还配备有350毫米大口径发射器，这把武器的原理与磁轨炮相同，其攻击方式也是通过电磁的方式将弹丸发射出去。所配备的弹药包含有穿甲弹和高爆弹在内的多种类型弹药，能够满足暴风高达在战斗中去打击不同类型的目标。而为了将以上这2把武器的攻击能力发挥到极致，在暴风高达的腰部安装了可折叠伸缩的支架，该支架所发挥的作用就像是外骨骼一样，能帮助暴风高达将2把武器稳定悬挂在两侧位置，这样暴风高达的2只手臂就省去了切换武器的繁琐，直接分别操作2把武器进行作战。同时，在暴风高达的裆部这个位置还配套有观瞄系统，用于辅助炮击，可满足暴风高达从目标观测到效果评估等一系列操作，这对于提升暴风高达的打击效能极为有利。需要一提的是，暴风高达的2把武器还能通过组合进一步提升攻击能力，其在组合之后两端均能用于攻击。这其中的高能火线步枪在组合之后就成了超高脉冲长距离狙击步枪，其有效攻击距离跟原来相比得到了大幅度提高，可支持暴风高达在战斗中对敌发起远距离的狙击。而在另一端的大口径发射器，其在完成组合之后就变成了反装甲霰弹炮，其攻击能力的特点就跟霰弹枪一样，一次攻击对敌火力打击的范围得到了扩大，而这就非常有利于去打击敌方多个目标。由此可见，无论是在精确射击还是大范围打击方面，作为炮击型机动战士的暴风高达都达到了非常高的水平。不过这也让2把武器的耗能要高于其他 G 系列的机动战士，所以在暴风高达的膝盖位置还专门安装了给武器功能使用的发电机，以便降低武器的耗能对暴风高达的续航造成重大影响，由此保持暴风高达的可持续作战能力，能满足实战的需要。而剩下的武装，在机体的2个肩膀上还安装了2座220毫米口径的6连装导弹夹舱，其作用是在近距离的范围内去打击各种抵近的目标，一次饱和攻击能给予大型舰艇重大打击，包括防御来袭的敌方导弹也是如此，可在一定程度上像导弹垂发系统那样发挥出区域防空的作用。算上暴风高达本身就装备的 PS 装甲，所以多数情况之下，敌方所发起的攻击，暴风高达都能够比较从容的去应对。而唯一存在比较明显薄弱的地方，那就是暴风高达没有配备光束剑之类的近战武器，一旦在近距离遭到敌方机动战士，暴风高达通常会需要友军前来提供协助，所以只有与其他 G 系列的机动战士组成作战小队时，暴风高达才会具备将战力发挥到极致的条件。而这一点就在暴风高达被扎夫特夺取之后得到了体现。当时来自克鲁泽小队的红衣驾驶员迪亚卡·艾尔斯曼在夺取暴风高达之后就成为了暴风高达的驾驶员，
之后凭借着他优秀的驾驶技术水平，在追击大天使号的过程中就展示出了暴风高达强大的战斗力。一度在大天使号空降地球这一场战役中，迪亚卡所驾驶的暴风高达与其他红衣驾驶员驾驶的 G 系列机动战士组成的作战小队，率领扎夫特部队成功将地球联合军第8轨道舰队全部歼灭，将原本用于扭转扎夫特机动战士优势的 G 系列机动战士就这样反向应用到了地球联合军的身上。不过在这之后进入到地球作战，暴风高达的战斗力不可避免的就受到了地球环境的影响。这其中显而易见的变化，那就是光束武器受地面环境影响后威力发生了衰减，由此使得暴风高达的火力打击效能降低了不少。另一个重大影响就是暴风高达在地面的机动比较缓慢，需要依靠格乌飞行踏板的辅助，才能让暴风高达快速机动的能力。尽管在这样的情况之下，迪亚卡驾驶的暴风高达依然十分优秀，但很不幸在一场战斗当中，所搭乘的格乌在战斗中被空中霸王击毁，结果在下坠的过程中被空中霸王所击伤，就这样坠入到地面，失去了战斗力。紧接着迪亚卡很快就发现自己已被大天使号的主炮瞄准锁定，无奈之下他放弃了战斗，走出驾驶舱向对方投降，成为了地球联合军的俘虏。于是从他抢夺暴风高达以来，这场向大天使号追击的作战终于结束。然而神奇的是，迪亚卡驾驶暴风高达的战斗旅程并未到此为止，随着接下来的局势发生了剧烈的变化，大天使号在约书亚战役结束之后选择脱离了地球联合军，连带着俘虏迪亚卡一起奔向了中立国家奥布。但没过多久，地球联合军就对奥布发动了战争。结果在大天使号参与到这场战争后陷入苦战之际，原本得到释放准备离开的迪亚卡，在见到此番情况之后就临时做出了决定，继续驾驶暴风高达参与到了大天使号的战斗当中，就这样加入到了大天使号的阵营，开启了新的战斗旅途。一直到第2次亚金杜维战役结束，迪亚卡才重新回到了扎夫特阵营，而至于他驾驶的暴风高达则跟决斗高达一样进行了封存，等到 C175年经过改进之后才重新出现。而这个经过改进之后的暴风高达便是型号为 ZGM-F103HD 的闪电暴风高达。该型机动战士跟决斗迅雷高达一样，也是由艾萨利亚·久尔和艾琳·卡纳巴共同负责在原波亚兹要塞秘密改修的机体，所以闪电暴风高达的改修方案基本跟决斗迅雷高达一样，也就是为了全面提升机体的性能，将暴风高达的常规动力装置换成了核动力，并相应配置了反中子干扰设备，以便核动力引擎能在有中子干扰器的环境下稳定运作，连同驾驶舱在内也替换成了当前扎夫特主力机动战士扎古的驾驶舱，以便驾驶员无需调整适应就能直接上手驾驶闪电暴风高达。包括原先用的 PS 装甲也升级成了使用电能效率更高的 VPS 装甲，以此使闪电暴风高达的防御性能更加适应当前的战斗强度。而除了以上变化之外，闪电暴风高达发生变化最大的地方，那就是原先挂在暴风高达背后的2把武器换成了 MAX-60SD 型副列多用途炮。该武装由4门远程光束加农炮组成，其最大特点是2门加农炮可组合成长炮管的光束加农炮，这样就能像暴风高达的武器那样，完成组合之后就能使攻击威力和有效距离得到进一步提升。同时在机体腰部的两侧新增了2门 MMIKX815 型高能光束枪，来用于去打击在中近距离范围内的各种目标，所输出的威力基本跟暴风高达的94毫米口径高能收束火线步枪一样，如果跟后备的光束加农炮一起对敌发起密集攻击，某种程度上能发挥出跟飞升自由高达全爆发攻击模式一样的效果。而原先安装在肩膀上的6连装导弹夹舱则挪到了机体的后背，并将200毫米口径导弹换成了770多功能制导导弹。该新导弹所发挥的功能跟原来没有区别，都能在一定的范围内撑起区域防空的作用。至于近战武器方面，闪电暴风高达没有选择追加装备光束剑之类的武器，继续延续了暴风高达专精远程炮击这一定位，所以在近距离范围遭遇到敌方机动战士发生近战时，通常会需要友军单位来为闪电暴风高达提供协助。此外，扎夫特还准备了流星号7号机和8号机，可在需要时与决斗迅雷高达和闪电暴风高达组合使用，这样通过依靠流星号强大的武装和机动能力，决斗迅雷高达和闪电暴风高达就能在一场战役当中发挥出更大的作用。而这在新任国防委员长哈利·扎格纳斯所发动的政变事件中就得到了体现。当时已经提前得到相关消息的迪亚卡·埃尔斯曼
就在 Foundation 王国向全世界宣布实行命运计划之际，立即赶到 Plant 最高评议会向伊扎克进行了汇报，然后在国防委员长哈利·扎格纳斯所派遣的政变部队到达之前，收到消息后迅速采取行动的伊扎克，将正在进行电视会议的最高评议会议长沃尔特·德拉门特快速安全地撤出了正在被政变部队包围的 Plant 最高评议会，没有让议长等重要人员落入到国防委员长哈利·扎格纳斯的手中。与此同时，哈利·扎格纳斯已经率领扎夫特部队到达了月球，准备与 Foundation 王国一起守住镇魂曲，保障命运计划落实推进。于是在这个危急的情况之下，迪亚卡便前往了波亚兹要塞接收闪电暴风高达，打算就此前往月球介入接下来的战争，阻止哈利·扎格纳斯接下来的作战行动。但是国防委员长哈利·扎格纳斯仍旧一意孤行，即便沙漠之虎已经从他的手中重新夺回 Plant 最高评议会，哈利·扎格纳斯依旧没有选择放弃战斗，反而最后时刻下令自己乘坐的座驾向 Compass 组织的千禧年号撞了过去。无奈之下，迪亚卡和伊扎克共同对哈利·扎格纳斯的座驾发起了攻击，由此避免了哈利·扎格纳斯与千禧年号同归于尽，成功守护住了千禧年号到战争结束，彻底终结了哈利·扎格纳斯所发动的政变行动。